这个就到我的专业领域了。首先，这是放酱油的偏家常口的，像这样的铁板炒饭，炒到这个水平已经非常厉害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樊晨，今天的晚餐是我喜欢的项目——炒饭，并且我还打听了这一家还有凉皮凉面，让我们一起去感受一下。这个地点我印象中我好像也没有来过，就这个里面这一条街，我看着还挺热闹的。这条街的署名是步行街，但是我看着像菜场。从外边看，这像是个菜场，走进来发现它还真是个菜场，像是个商住综合体哦，太有生活了这个地儿。我找到了，好多菜单呢。要不来个那个香肠炒饭，再来个凉皮凉面。让我们坐点上菜。这家炒饭是铁板炒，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能把铁板炒饭炒得好是脸不多的。好，谢谢，看着真不错的。这个饭的这个面相就很不错。香肠炒饭，天气变热了，来点这个吃，真是没治了。老板娘是连云港拱的，她是糖醋口的。从连云港带到扬州来之后呢，她把糖醋口的那个程度微微给它下调了一些，就为了稍微贴合一下咱们这边的口味。作为一个曾经在连云港生活过几年的人来尝一尝，夏天吃这个很清爽。和咱们本地凉皮凉面的底口还是有一个比较鲜明的区别的，它的糖醋口还是蛮顶你的。细嚼一会儿之后，传统凉皮凉面的那个口味又往外冒出来了。因为凉皮凉面不怕它冷掉，但是那个饭我怕它冷掉。它酱油把控的还可以，味道没有那么的浓烈。光看它这个色泽，我本来以为口味会稍微偏咸一点，但实际吃起来并没有。与此同时呢，它油量把控相当 OK 的。蔬菜啊，它有点切下来的，没有嚼在一起，你视觉上看起来就是很均匀，完全能匹配色香味俱全这几个字了。我觉得还可以更贴合一点咱们的口味啊，就是里边稍微放点花生米点缀一下，这是我的私心，因为我爱吃花生米。全部搞定了，这一家铁板炒饭的口味不错的，消费不贵，一份凉皮凉面加一份炒饭，共计22。而且来这边有个好处，就是你可以非常深切的感受到周围的生活气息。你来吃饭的这个路上，有蜜雪冰城，有古茗，各种塔斯汀啊这种国际大品牌都有。吃之前可以在里面转一转，让你待会吃饭的时候吃的更多。吃完之后，你可以再出去溜达溜达，帮助你消消食，形成一个非常完美的闭环啊，不会让你产生饭前饭后很无聊的这种感觉。接下来请出我们的老朋友金满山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饮食分享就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